鸡小可爱，乌云你坏坏，骑上我脑袋。苍天啊，你能不能告诉我，时光机坏坏跑得那么快，这么多年你为什么不去救他？花儿呀乖乖，夏日里盛开。我好饿呀。烦恼我丑吗？我的衣服是新买的，甲醛丝坏了。你干什么？你下次进来之前，你能不能先敲个门啊？牧尘从来不骗人的，你为什么就不相信我呢？我告诉你，你小心一点。我朋友很多的。我牧尘从不说谎，天地可见。如果你不相信我的话，我这条命给你便是。有时候也很乖，爱哭爱笑，演技自厉害。我都听到了。柳慕白，刚才是在跟你告白呀？那你总该知道，不能一直傻愣在这儿吧？哎呦，你什么时候这么听话了？你想去追他，你就去嘛。